二特区，我们上班休一天，我们没走，浑身不对劲，然后去瘦身，走一下。博尔这边的小火车，博尔后面这边有一片大草坪，以前这边是火车的转，不是转运，是维修处，现在全部都规划成公园。登山街旁的武德店，见到馆，我们家两个小朋友都在这里，没见到的。今天早上两个都来学过。武德店旁边有一棵大的树。蔡小平刚刚居然见到下课，所以就今天没有找他来走。登山街大概百号左右吧，一出来就可以接西子湾隧道，进去就是中山大学的校区。隧道里面非常的凉，然后这边脚踏车可以进来，人可以进来，摩托车跟汽车都可以进来。隧道一出来就可以接看到中山大学的校区，前面那个是西子湾海水浴场，后面可以有售票亭。看中山大学行政大楼旁边有一个中山大学附设幼儿园，以前本来要考虑来这里，可是怕屋子太多，所以蔡小平就没有来读课了。这边是中山大学海洋科学院的院区，这个我要前面左转有一个斜坡，可以接上往柴山的路。从海科院后面这里这条斜坡就可以爬到那个柴山那个咖啡半山腰，这边大概就可以看到西子湾的全貌了。等下上去高一点，可以看到更多。太多了，沿路走都有看到猴子。好多。到山海宫这里，大碗宫咖啡。下面有一家庙叫山海宫，山海宫在下面那边，那边有停车场跟公共厕所，还有一个奥林匹亚，还有一个观景平台。台山山海宫前面中间有一个观海平台，左边是呢奥林岛，然后这边下午都有人在弹古筝，旁边有一个很陡的斜坡，那边下去右手边的第一家餐厅海鲜餐厅，旁边有一条小路可以通往海边，等一下我们再去。
龙哥海鲜旁边有一条小径，整个是很陡的楼梯，因为下雨最好不要走。下去是一个渔港，现在下来到渔港这里，这里很多人会来这里拍照，有时候可以看到夕阳，很漂亮。往回看，刚就是从那个楼梯下来的。刚从渔港右手边有一条路，这边上来这一块空地，以前是那个餐厅海洋天堂卖披萨的那些。好多船啊，那继续往回走，天空雷声作响，不知道会不会淋到雨啊。49啊，啊那最近收这个啊，很久了，啊那天回来53呢，蔡军总就是，哎你快跟上我了，